这个男人因为战斗力太菜，被小伙伴踢出勇者小队，只好提前退休去边境小镇悠闲过日子。其实他是个全面型辅助高手，除了打架不怎么样，别的都挺厉害的。有一天，队伍里的阿瑞斯把一堆破烂丢给雷德，让他试着攻击自己。雷德连最基本的防护罩都打不破，更证实了他在团队里的无用，还成了拖妹妹勇者后腿的累赘。在这个世界里，人一出生就带有神护，不同的神护会带来不同的技能。雷德的神护是引导者，他的使命是守护勇者的旅程，所以他天生就有敬畏骑士的实力。但现在勇者和其他人的水平都已经甩开他了，雷德成了拖后腿的人。阿瑞斯责备雷德，最后连雷德妹妹露提都牵扯进来。为了不给妹妹添麻烦，雷德最终决定离开，说他要自己去侦查魔王军的动向，再也不回来。然而他万万没想到，阿瑞斯根本不把曾经的兄弟情放在心上，连雷德的装备都要抢走。于是雷德就来到了叫祖尔坦的边境小镇，他的梦想是开个药店，悠然自得的过日子。虽然在原来的队伍不受待见，但在普通人眼中他已经是个顶尖高手了，相当于满级大佬回新手村。雷德用他引导者的技能，不再是那个被人瞧不起的废物。雷德那一手生存技能，还有认草药的本领，绝对算得上是战场上的一把好手。可就在他找草药的时候，没想到碰上了双枭雄突然来袭，他一个机灵团上了树，本来可以轻松解决掉，但想到自己已经不是那个团队的人了，他决定就这么放任不管，拿着草药直接回村了。回到村口的时候，雷德碰上一伙冒险者，他们正准备进森林干掉枭雄，还想让雷德带路呢。领头的那个小虎态度可真够呛，雷德哪肯搭理呀，于是就婉拒了他们。谁知道那天雷德的哥们儿刚兹的弟弟突然得了白眼病，得赶紧治，不然就要瞎了。可偏偏雷德手上缺那么一味药，刚兹急得跪下来求雷德。雷德说既然是朋友当然得帮忙，但得对工会保密。他就又进山里去了，结果发现那伙冒险者竟然搞起了火烧山，差点把雷德需要的药材都烧完了。雷德只得赶紧采药，又碰上了那只枭雄，时间不多了，只能赶紧把他打败。结果那帮冒险者就这么捡了个大便宜，好在雷德及时采到了药材，刚兹的弟弟很快就好转了。晚上刚兹来找雷德想给报酬，雷德一直梦想着开个药店，但因为缺钱一直没能成真。好在刚兹是个木匠，雷德就让他帮忙建了一间药店。这一阵子雷德凭借着他那采药技能还有友善的性格，在冒险者工会里评价挺高的，这就吸引了那个金发妹子的注意了。雷德药店终于装潢的差不多了，他还搞了一个小聚会庆祝一下，请了邻居和认识的冒险者来玩。听他们聊天，勇者团队又干掉了一个魔王军的小头目，雷德心里挺高兴的，但他明白那种日子已经和自己无缘了。这时候刚兹凑过来问雷德有没有什么大志，雷德说他就想好好经营药店，能和大家愉快的聊聊天就行。就这么着，雷德的混日子生活算是开启了。其实他是想混，但不想真的就这么沉下去。可是开业这么久了，药店竟然一个顾客都没有，要是再没人来，药材都快要过期了。终于有一天大雨滂沱时，药店迎来了第一个客人。雷德一看，天哪，是个老熟人，原来是那个在冒险者工会的黄毛妹子。她听了前台小姐姐的话，对雷德感兴趣了。那个金发妹子叫利特，以前和雷德是临时队友，现在是这个小镇的 B 级冒险者。她其实是个大国洛加维亚公国的二公主，最近她国内有人觉得她比皇太子更适合当国王，她家里乱套，利特就赶快闪人了。没想到在这儿碰到了雷德。雷德第一次见利特是在洛加维亚公国的一间小酒馆里，当时有个光头在那欺负小姑娘，雷德正打算出手呢，利特自己就把那个光头给放倒了，然后他冲勇者陆提那边示威去了，说他们公国哪怕没有勇者，对付魔王军也是小菜一碟。这小姑娘真是胆子不小。后来呢，勇者团队还是帮了公国军队的忙，雷德跟利特也因此熟络起来，他们还互通了不少情报。那会儿利特还真是个小傲娇，明明特别爱吃雷德做的饼干，嘴上就是不肯认，不过手还挺老实的，一直伸过来拿。到了跟魔王军决战的时候，利特的师傅亲自率领禁卫军当诱饵，让勇者们守城，但实际上他们的师傅已经被魔王军的小头目吃了。现在这个所谓的师傅是个魔族伪装的，让勇者留守城池，其实是想一网打尽利特带的部队。关键时刻雷德感觉到了不对劲儿，及时赶到救了利特，陆提也跟着及时出现，一剑就干掉了那个魔族小头目西善丹。这整件事给利特的打击太大了，无论是师傅还是队友都是他熟悉的面孔，现在却得眼睁睁看着他们倒下。这下利特几乎没了战斗的心。雷德跟利特说他们打算突破包围求援，但最关键的是这场战斗的背后洛加维亚的决心和骄傲在不在。他希望这场战争的胜者是洛
洛加维亚人的决心不是依靠勇者，因为勇者一旦离开，如果魔王军再来，洛加维亚的军队得有自己的力量才行。听了这么一番话，利特总算是打起精神来了。这一战他不只是代表自己，还肩负着整个洛加维亚军队的意志。然后他们齐心协力把魔王军给打得落花流水。聊起过去的点点滴滴，两人之间的气氛渐渐变得温暖起来。利特就好奇地问雷德怎么会出现在这里，雷德就把自己实力不行被队伍给踢出来的事说给他听。利特一听气得拍桌子，连个外人都看得出来雷德在队里是全能辅助的价值有多重要。不过话说回来，勇者小队刚把魔王军的4大天王之一给干掉了，听着没了雷德这个拖油瓶似乎还挺给力。这时候雷德发现茶凉了，就去给利特泡了一壶新的。利特夸他泡的茶好，突然脸红的补了一句，可能因为是你泡的吧。利特接着问雷德他能不能在他的店里打工，雷德肯定是直接拒绝的，毕竟人家可是镇上数得着的2个 B 级冒险者之一呢。谁能想到利特为了帮他连勇者的头衔都能不要。雷德又找理由说自己的药店生意惨淡，根本不需要帮手。利特提了个建议，多弄点只有这家店才有的独家药品不就得啦。雷德这才想起来他自己其实研制了2种新药，一种是增效药水，能够混进成品魔法药水里，让原本的药效翻上5倍。利特一听这药这么搞，破坏市场的规矩，肯定是卖不出去的，工会怎么可能视而不见呢？原来他还以为雷德什么都行，没想到他还有这么个笨手笨脚的地方，这反倒让利特更想留下来帮忙了。他笑了笑，雷德也不好意思了，急忙跟他说第2种药是新配方的麻醉药，效果还是老样子，可是依赖性少了很多，这种当然没问题，可以卖，只是麻醉药这东西得佐尔坦议会批准了才能卖。聊着聊着，雷德也意识到了自己的不足，就有点不好意思的说利特偶尔来帮帮忙也不错。就这样愉快的决定了。雷德还特地做了顿饭待客，吃着饭，利特已经在心里规划他们将来的同居生活了。首要任务得弄个浴室，再说了家里那个单人床也太小了，得换个 king size 的双人床才行。雷德越听越觉得事情不太对，等等，你不会是想搬来我家住吧？没错，我就是要住你家。一下子两人之间的空气都凝固了。虽然雷德心里10000个不愿意，但最后还是没拗过利特。一早起来就能看到美少女的睡颜，他怕自己忍不住，赶紧起床准备了一顿丰富的早餐。他们边吃早饭边讨论今天的安排，包括买床和挑选装修房子的艺术品，然后一起去佐尔坦议会去办那个新麻醉药的销售许可。利特的工资也谈妥了，每天5块钱，1个月总共30块，对于他来说简直就是白干。不过如果包吃住的话还算可以。吃完饭后他俩直奔家具店，利特看到那胡桃木做的双人床就爱不释手，雷德怕别人想歪了，急忙劝他还是买张单人床吧。结果店员和利特联手给他好一顿说教。家具店门口刚走没几步，就撞见一帮小屁孩欺负坦塔，还是用技能那种专业级的。在这个世界上，人一出生就有神赐的家伙，这家伙不看你家世或是学历，可如果低地位的人得了个高大上的家伙，想要成功只能提升等级，想要提升等级就得跟有家伙的人打架，还得打伤对方。为了这个等级，大家不惜互相残杀。这帮孩子也是这么想的，但对雷德这成年人，他们还真不敢放肆，说几句狠话就赶快闪人了。坦塔的哥们阿尔也受了欺负，他腿上受了伤，雷德帮他包扎起来。坦塔跟他们说，那个孩子阿德米最近有了加护，之前他还不是这样的，加护一觉醒他就变得好斗得很。雷德猜他可能是得了斗殴者的加护，这种加护会让人变得好暴力。听了这话，阿尔说他才不需要什么加护，他知道自己的加护是武器大师，能把一种武器练到登峰造极，他就怕自己也变成阿德米那样。利特和雷德听了，安慰这孩子，告诉他加护也是他自己的一部分，别让自己被他牵着走，而是要学会控制他，这样加护将来就能成为他最得力的伙伴。阿尔高兴地笑了起来，还特意问了雷德能不能以后去他的药店里玩。雷德爽快地答应了。接着他俩就一起去了佐尔坦议会那儿，他们提出了想让新麻醉剂上市，没想到对方竟然不同意，还把他们俩给撵出来了。幸亏最后通过利特的关系，高层那边才勉强答应了。这一天下来，他们俩的感情明显缓和了不少。雷
德好像也渐渐变得机灵起来，不过那新药的效果得过一阵子才能慢慢显现出来，他们的药店才开业，现在需要的是能立马卖得火的好药，这一事儿让他们俩都没辙了。雷德就决定还是先做饭吧。出人意料的，利特一句玩笑话居然给了雷德不少灵感。利特觉得雷德做的饭特别香，就提出说不如把他做的菜放店里卖。雷德一拍脑袋，打算做个能补身体还能预防感冒的保健药。这药原本是挺苦的，但雷德手艺好，能把药的味道调得更好些，直接就把药做成了饼干，味道一试果然好极了。没过多久，雷德家的饼干就火了，雷德高兴地把利特高高举起，利特脸一下就红了。雷德和利特甜甜蜜蜜的，而勇者小队那边就没那么欢乐了。雷德的重要性他一走后才真的显现出来，队友们觉得没了雷德做啥都不顺手，大个子达南甚至想甩开队友去找雷德，没想到陆提竟然点头同意了。就这么着，达南开始了寻找雷德的旅程。雷德和利特住一起后，他每天早上都得经历一番痛并快乐着，一睁眼就得扛着这么重的冲击，真是有点受不了。他俩就这么平平淡淡的幸福着。过去的雷德想都不敢想这种日子，利特决定不再当冒险者了。这消息很快就在外面传开了。那些冒险者一走，利特突然说想喝点蜂蜜酒，问了雷德一声后，就高高兴兴的跑去买了。利特一离开，店里就来了个不请自来的客人，是村里2个 B 级冒险者之一的亚尔贝。他是之前找雷德帮忙带路被雷德拒绝了的那家伙。亚尔贝直截了当的问雷德，森林里的那只枭雄是不是他干掉的？他当时就感觉事有蹊跷，枭雄身上的伤痕看着像是被雷德那种钝剑留下的，雷德肯定不会承认自己有那实力，就说他只是个小小的低级冒险者，怎么可能干掉枭雄呢？亚尔贝再怎么逼问，雷德也没露出一点真本事的意思。亚尔贝失望极了，他原本还打算拉雷德加入自己队伍的。就在这时，利特回来了，一看这情形，立马上前一脚踢飞那人，质问他刚才对他心爱的人做了啥。雷德连忙出面制止，解释说亚尔贝只是想请他加入冒险者队伍。亚尔贝却敏感地发现，刚才还在柜台后面的雷德一眨眼的功夫就站在外面了，这人的本事真不是盖的。再加上有 B 级的利特在，他只好心有不甘地走了。雷德这才赶紧哄利特开心，两人美美的大吃一顿，喝着蜂蜜酒也乐呵了不少，现在就差浴室没收拾了。雷德之前就跟兄弟钢兹说好了，到时候他会来搭把手。喝高了人都胆子大，利特也喝多了，话多起来，说想要个双人浴缸能一起泡澡的。雷德还在那傻乐呢，确实是浴缸越大越舒坦，就提出下回带利特去蒸个桑拿，还得叫上俩好哥们儿，一个是钢兹，还有那哥布林大佬。怎么好好的桑拿突然就比起谁更能坚持？为了转移话题，俩人就开始聊雷德和利特的甜蜜生活。雷德听腻了这种无聊八卦，直接往炉子里多添了点炭，桑拿室一下就热了起来。钢兹最后撑不住，晕头转向了。不过在外头休息的时候，听老板说最近开了个新浴场，那儿设备精密，桑拿一流，饭馆按摩啥都有，客人都去那儿了，这边生意都不好做了。雷德和钢兹都是这儿的老客户，肯定不愿意看着老板跑路，所以他们就想办法帮桑拿房吸引客人。雷德还研究出了香薰包，听说原始精灵们至今生活还挺原始，生病了就煮草药，用那蒸汽暖身子，还能治病。雷德跟着他们的样子做了个香薰包，挂在炉子旁边，药草的味道随着蒸汽在屋里散开，既能净化空气，对嗓子也是好的。老板拿起香薰包试了试，感觉特别好，这东西一用，客人肯定愿意再来。老板满心感激的向他们表示了谢意。雷德的店里订单也增多了，香薰包也来，当然得再去享受一次新式桑拿。谁知道雷德在那儿舒舒服服蒸桑拿，利特带着钢兹妹妹闯进来了。雷德一下子慌了，抓起浴巾就想跑，利特却伸开双臂挡住了他。旁边的钢兹妹妹在那笑，看他这个架势，你还逃什么？雷德没辙，只好留下。就听着俩姑娘当着他的面评头论足，全身上下都开始发烫，不小心就晕过去了。过了几天又没记住教训，跟哥们儿一起又来了。这回钢兹妹妹又冲了进来，这次换成哥布林老大哥晕菜了。桑拿蒸完感觉棒极了，两家人一起跟钢兹他们告别了。雷德和利特准备回家，利特突然叫住雷德，解释他上次想喝蜂蜜酒的理由。原来在洛加维亚，结婚的夫妻会休1个月的假，一起喝蜂蜜酒，享受2人世界。他之所以想喝蜂蜜酒，就是因为这个。哎呀，这不就是在暗示吗？雷德假装傻也不行了，他努力压抑住心里的那股躁动，只能笑着跟利特说咱们回家吧。然后他们俩就肩并肩朝家的方向走去。可怜的小妹妹还在前线挂念着哥哥呢。队伍里的大
姐头迪奥莱特去问新来的小妹提瑟，对现在这支队伍失望不失望？其实他们以前不是这个样子的，不用担心战斗以外的烦恼，在战场上也能默契配合。但雷德一走，这一切都变了，队伍也散了架，这才发现雷德对队伍来说真的太重要了。这一天，雷德的药店来了个不请自来的客人，是冒险者公会的头头，他是来找利特的。利特听说了，就在店里整理完自己的东西，然后慢悠悠的出了门。利特刚走，店里又进来一个男的，直接掏出一个埃尔文金币，说只要雷德愿意跟利特分开，这金币就归他，以后就不愁吃穿了。雷德二话不说，直接就拒绝了，不管是1000个埃尔文金币还是别的，他的至宝是换不来的。他还认出这个人应该是盗贼公会的。利特在外头对那些大人物宣布，他已经和雷德签了终身契约，不再做冒险者了，要是谁再敢惹雷德，他也不干了。雷德在屋里听到利特大喊大叫，等利特回来，雷德给了他一个琥珀手链，象征他们的终身契约。不得不说，这小子还挺细心的，还顺势问利特喜欢什么宝石。利特害羞地说，只要是雷德送的他都喜欢。突然间，两人之间的空气都温暖起来了。盗贼公会找了个知道利特软肋的人，作为老大的比格霍克其实不想利特退圈，他担心利特变成老百姓后会给他们带来麻烦，所以冒险者公会至少还能给利特加点束缚。盗贼公会的头头下令让那个知情者不择手段，让利特想起他在冒险者公会的日子。但是雷德和利特没发现小镇里的暗流涌动，他俩的感情却越来越暖，不自觉让利特想起了以前的事。那时候他们得冲破重围去邻国求援，得有精灵亚兰朵带路穿过薄雾森林。雷德和亚兰朵关系特别好，一路上他们笑着聊着，亚兰朵还老挽着雷德的胳膊，利特心里那个酸呐。这点小情绪亚兰朵马上就察觉到了。及早的时候，亚兰朵偷偷问利特是不是喜欢雷德，还跟他说雷德也对他有意思，但他得改改见人就害羞生气的坏毛病。亚兰朵教利特，其实大大方方开个玩笑也能表达真心。这时候利特心里已经承认了他对雷德的感情，他就问亚兰朵是不是也对雷德有看法。没想到亚兰朵直接否认了，他说自己是高级精灵，活得比人类久，他不想再和人类恋爱了，所以他真心希望雷德能幸福。雷德肩上的担子真不轻，亚兰朵心疼，但也没法多说啥，他还是希望雷德能有自己的小确幸，而不是现在这样大伙都往他身上靠。要是利特能跟他互相支撑就好了。那时候的利特虽然不太懂亚兰朵的意思，但他还是答应了。他们又赶了好一阵子，结果没有想到前头竟然撞上了魔王军的哨兵，看来是他们的行踪泄露了，可能是阿瑞斯不小心的，他之前去打探过消息，肯定是那会儿露馅的。雷德没怪队友，现在得想想怎么突围。弄清了敌人多少人后，他马上决定自己当诱饵。利特和路提就找机会冲，一向冷静的路提也同意了这计划，而利特看着更是担心雷德的安全。最后他们的计划奏效，基本上都是靠路提一个人力挫敌军。雷德也没出什么事儿，见到哥哥，路提一下子就扑过去抱住了他，还发誓以后不让这种事再发生。那场大战后，利特没有加入勇者团，一方面是得重建国家，另一方面他也觉得插不进路提和雷德的世界。后来他一个人开始旅行，结果没想到在这个边境小镇又遇到了雷德，这真是太奇妙了。说完这些，利特有点唏嘘，雷德立马提醒他得去送药了。利特没办法，只能提着药去镇上，结果被那光头佬截住了。光头佬知道她是公主，就开始说服她要么去冒险，要么回洛加维尔，还在这玩什么恋爱游戏，说王位的事也快有眉目了。谁知道利特根本不在乎这些，他只想和雷德在一起，毕竟简简单单就挺好的。而路提那会儿还在想着哥哥，阿瑞斯来跟他说雷德去侦查魔王军的事，他想趁机安慰他，结果勇者大人一激动，差点把他打死，勇者又不能打队友，路提只好忍气吞声，又治疗了他一番。这事儿给阿瑞斯留下了不小的阴影。从那之后，路提越来越沉默，勇者团也跟着沉闷了好多。今天雷德给瓜泰医生送药，外面突然传来动静，他一看，一男的晕倒在地，旁边还有一包药，看样子是中毒了。雷德赶紧给他服了解毒药，还扛着他去了瓜泰医生那。医生检查后说，肇事的是麻醉药，就是最近采批的那种。雷德之前改良的麻醉药没通过佐尔坦议会，正因为这事儿，现在麻醉药被乱用，好多人都因此中毒了。医生还特意嘱咐雷德最好随时准备着解毒药。雷德回去就把这事儿跟利特说了，利特挺好奇这药是谁弄来的，不过这玩意儿跟他们俩也没啥关系，他们不就是开个药店混日子的嘛，只要日子过得开心就成。说着呢，俩人骑着龙高高兴兴去河边露营了。雷德帐篷一搭好，利特也不客气，
咔嚓一声，衣服扒了，泳衣早穿好了，预备着呢。两人水里嬉戏的不亦乐乎，嗨完了还一起烤肉呢。利特喝了酒，开始有点晕晕嗨嗨的，就把心里话全道出来了。他这么使劲对雷德示好，雷德竟然连眉毛都没有挑一下，弄得他挺尴尬的。他自己在雷德眼里显得太装大人了。利特话还没说完，雷德就抓住了他的手，解释说是怕害羞了显得不够男子汉，现在这氛围好极了。利特忍不住就凑上去亲了雷德一口，周围的空气都弥漫着粉红色的泡泡。在河边转换了下心情，两人又回药店准备继续忙活。虽说这么着其实也没什么事儿是非干不可的。利特就又聊起了那种新型麻醉药，好像传得挺广的，冒险者们说喝了能变个人似的。利特这话还没说完，就一个满身是血的男的闯进来了。那人话没说完就栽倒晕了过去。雷德赶紧给那男的处理伤口，利特也没闲着，出去看热闹去了。一看原来是亚尔贝他们在作乱，利特跟他们几个过了几招，感觉这帮人现在比以前厉害多了。当然利特还是打得他们找不着北。可就在利特跟他们打得火热的时候，亚尔贝突然杀了个回马枪出现了。他看着自己人变样，也是一头雾水。他们的人伤了人，不但不认错，还理直气壮的指使利特叫未婚夫过来给人治伤。利特气得都想直接拔剑了。回到雷德那儿，他就往雷德腿上一躺，撒娇起来。那帮人肯定是吃了什么药上头了。利特心里挺在意的，但他现在只想好好在雷德腿上睡一觉。就在这时，坦塔带着阿尔来玩了，雷德就做了好吃的招待他们俩。吃喝完毕，两个小伙子才说出来意。坦塔说他昨天感觉到了自己的加护，然后心里就莫名其妙的不安宁了。他根本不想靠加护的力量，想的是靠自己的双手好好活下去，想做一个普通人。雷德就跟他说不着急，慢慢来，想清楚自己想专精的武器，就算是小刀也无所谓。两个小家伙刚走，亚尔贝的另一个女队友又来敲门，他为他们队伍里的人闯的祸给利特添麻烦了，感到不好意思。而亚尔贝本人则一直在忙着接任务。女队友跟他们透露，其实亚尔贝有着很强的加护，那是一种能让他克服困难完成大事的英雄加护。造成这次事端的原因是亚尔贝想要向全世界宣告自己的力量，为的是名留青史。亚尔贝用不出力量，最后只能在佐尔坦混日子。他虽然脾气看着挺犟，但他也想当个佐尔坦的英雄。两人也挺理解他的，其实这事儿跟他们也没啥大关系。这几天风暴要经过佐尔坦，雷德和利特也就不想开门营业了。收拾好外头的东西后，雷德开始泡蜂蜜牛奶，讲着妹妹露提最爱这个。他们小的时候碰上暴风雨，雷德问露提怕不怕，露提生来胆大，吓不倒他，但雷德说他怕，想牵露提手，露提还是乖乖伸手过去了。雷德牵着手才说他刚才是骗他的，他根本不怕暴风雨，只是想牵牵妹妹的手。妹妹问这有什么意思，雷德说没啥意思，人就是这样，总爱做点没意义的事。雷德就这样一点一点教露提这些理所当然的事情，学会做一个普通的小姑娘，不要成为只懂任务和要求的勇者机器。正想着这些，外头突然传来敲门声。雷德开门一看，竟然是瓜泰医生背着昏过去的阿尔。瓜泰医生解释，阿尔在外头突然晕倒了，身上满是碎石片，大概是被风卷来的石头打中头部的。正在这时，阿尔醒了，刚醒就急忙告诉雷德，阿德米突然闯进他家，袭击了他爸妈，手里还拿着刀。阿德米就是那个以前欺负他们俩的大个子。听到这个，大家都急忙往阿尔家赶，还好他爸妈没啥大碍，而阿德米却不知去向。事情闹得有点复杂，毕竟阿德米是卫队长的儿子。小镇上的人一听这消息，都觉得卫队长肯定是把他儿子藏起来了，对卫兵的不满越来越严重，甚至开始抗议。阿尔爸妈被送去盗贼工会干部比格霍克家里治疗，阿尔就临时住在雷德和利特家里。他跟着利特学剑术，在武器大师的指点下，他用剑的技术提高得飞快。利特和雷德趁着难得的空闲，正坐着享受二人世界呢。突然钢兹兄妹跑来说，坦塔被卫兵给抓了，就这么没来由的被绑了。阿尔也开始担心他的朋友，就跟着雷德和利特去了冒险者工会。他们想让工会头头派他们去，好让他们能参与到卫兵的调查中，这样也能旁听坦塔的审讯。其实这事儿对工会没什么好处，不过能得到英雄利特的一个好感，所以首领二话没说就答应了。他们带着委派书去了卫兵队，总算见到了坦塔。卫队长并没有对他怎么样，解释说只是想让坦塔帮忙查个事儿，因为卫兵们怀疑是失地南区的人干的，毕竟上次搞事儿的也是那帮人。卫兵们都挺看重阿德米的，不肯信他会干那种事，甚至以为阿尔在说谎。说到底，阿尔他爸妈就是昏厥了一会儿。再说阿德米平时都不怎么用斧头，所以卫兵们才认为那不可能是阿德米干的。出人意料，坦塔也持同样的观点，
其实阿德米之前欺负他们之后，还特地找坦塔道了歉，还说他自己也正为那个斗殴护符头疼，他梦想成为一名卫兵呢。以前还说过，卫兵的本质可不是去欺负人，而是要阻止暴力。阿尔默默思考了片刻，对孩子们来说，这些事情可真够复杂的。卫队长让他们先走，然后希望雷德和利特帮忙调查一下。然后呢，雷德就问了一个挺尖锐的问题，阿德米有没有用过那种传说中的麻药？卫队长立刻不高兴了，显然他也没把握。那麻药据说能让护符的效果更强，阿德米的情况似乎和那几个上次闹事的冒险者挺像，麻药的事情闹得愈演愈烈。这一下利特和雷德也不能再坐视不管了，所以离开卫兵队之后，雷德带阿尔回药店继续练剑，利特则偷偷开始调查。果不其然，发现了些暗地里的交易，只是没想到自己居然踩了个圈套。在他和那帮人打得难解难分时，竟然是达南来帮忙了。达南解释说，他是受勇者之命来找雷德的，本来是想把雷德带走的，不过看样子他在这儿已经找到了属于自己的地方，那就不必非得带走人了。边说边揭开一具尸体的斗篷，那些家伙居然是终极前行恶魔。利特越来越觉得事情有蹊跷，他查了查发现这事盗贼工会肯定是搅和进来了，盗贼工会居然和恶魔搞在一起了。达南说他现在见不了雷德，叫利特帮他保密一下，以后两人偷偷传递消息就好。于是利特拖着累垮的身子回到了药店，一回到家就扑到雷德怀里坐下了。雷德也是乐坏了，搂着老婆亲亲，然后递给他一把剑让他看看，这剑是他俩白天不在的时候一个陌生的炼金术师送给阿尔的。利特查了查，剑的质量确实挺好，但是上头有定位法术，施法的人能追踪到剑的主人在哪。情报显示盗贼工会想要通过阿尔来干点啥，连串的事故让利特不太安心，他就想和雷德过过小日子，偏偏麻烦老往家里招呼。后来他俩没让阿尔再用那把剑，改去矮人那边给他定做了一把新的。等剑的时候，雷德突然听到外头嚷嚷的，一看原来是人们在抗议卫队，听说是比格霍克花钱找人闹的。另一边，勇者路提带着队伍又干掉了个大恶魔，没了雷德，阿瑞斯又成了队里的累赘。以前他掉链子，雷德还能帮着遮掩，现在谁也不帮他了。打败大恶魔之后，勇者小队搞到了个战利品飞艇，有了这玩意儿，他们四处跑就快多了。路提唯一想去的地方就是哥哥那里，而雷德和利特感情升温的飞快，现在俩人已经能够共枕同眠了。看来不久后家里就要添小宝宝了。几天之后，利特一直带着那把剑，终于被比格霍克的手下给盯上了。来袭击他的居然是伪装成人类的恶魔，同时那个炼金术师也把阿尔一个人抓到了盗贼工会那边。比格霍克坦白了，散布麻醉药是他在城里搞的鬼，他想成为佐尔坦的头头，改变整个城市。那些药其实是用恶魔的心脏做成的恶魔加护。大家都知道至高神会给每个人一种保护，人们靠着这种保护活着，完成使命，但大多数人因为力不从心，其实是做不到的。像亚尔贝那样，很多人对自己的保护不满意，真正想要的和保护给的使命不一样。就像雷德本是引导者，却只想混日子，这些恶魔的保护对他们来说简直是天赐良机，能给他们全新的保护，开启不一样的人生。阿尔听得云里雾里，比格霍克也顾不上那么多了，直接叫人把阿德米也押来了，一切都准备好了。他打算用这俩人在城里掀起叛乱，打出为阿尔和他爹娘讨公道的幌子，向卫兵队施压。一番煽情的演讲之后，又让两个卫兵把阿德米带上台。这两个卫兵也是比格霍克事先安排的，他们当着所有人的面揭发了卫兵队，承认藏匿了阿德米。居民们完全没有看出这是一场骗局，他们已经激动起来，愤怒的想要推翻议会的领导。比格霍克利用阿尔让他为父母复仇，亲手杀了阿德米。他挑唆的一番话竟然激起了阿尔内心加护给他的狂暴本性，他一把抓过刀就要向阿德米挥去，但他没伤到人，只割断了绑绳。就在那一瞬间，阿尔想起了雷德和利特的教导，而阿德米控制不住自己的加护，他喝了那药剂，一见斧头就变得狂暴不已。好在这时雷德及时出现，带走了两个孩子，迅速消失在人群视线中。回到家后，雷德给阿德米喝下了一种药，能暂时压制加护的冲动。这时一个白发黑皮的青年走了过来，他的名字是比优伊，之前自告奋勇找达南，说要一起找雷德，这次也帮了利特的忙。这些大人早就制定好了计划，雷德让比优伊带孩子们先撤，自己一个人去应对追兵。出乎意料，亚尔贝也站到了比格霍克这边。现在的比格霍克已经是个空壳，他的身体里住着一对恶魔，恶魔打算按比格霍克的愿望行事，想替他坐上佐尔坦的王位。不久之后，冒险者工会和卫兵团很快围了上来，亚尔贝就是不肯轻易放弃，他想着自己将来可能像
像个罪犯一样穷困潦倒，就决心使出浑身解数向雷德冲了过去。但转瞬间他的手臂就被雷德打中了，雷德的速度快得让人看不清，亚尔贝这才知道这男人有多强。在另一边，两个孩子在跟居民们解释这事儿的前因后果。阿尔当众说他原谅了阿德米，既然当事人都这么说了，居民们再气也没用了，于是大家纷纷扔下武器回家去了。这下佐尔坦的危机算是过去了，比格霍克和亚尔贝都被关进了牢房。比尤伊走过去拍了拍比格霍克的肩膀，直接叫出了那个契约恶魔的真名贝利尔。大家这才认出这人的真面目，原来是那个恶魔西善丹，就是之前利特和勇者团队打败的那个。接着他唤出自己的真名贝利尔，解了和比格霍克的契约，变回了原来的模样，然后就赶快逃了，来到了亚尔贝跟前。贝利尔让亚尔贝许个愿，想离开这儿去勇者那，于是两人就在牢房里消失了。他们不见后，西善丹过来了，露出了得逞的笑容。亚尔贝不见了以后，西善丹在镇上立了大功，迅速成了 B 级，成了佐尔坦的新英雄。至于亚尔贝嘛，被贝利尔带到了勇者团队那里，没想到贝利尔突然就站到了陆体这边。他说他们不想跟大陆上的人类过不去，他们也是信仰着那位至高无上的神，他们真正想对付的只是那些违背神意的异端，也就是魔王那帮人。还有呢，他们给陆体带来了一种特殊的药剂，是恶魔的特别加护。一听这药能减弱原来的加持力，陆体二话没说就喝了下去。贝利尔这一下可急了，这药其实是用被干掉的巨斧恶魔的怨气做成的诅咒，再加点恶魔的力量，如果诅咒没触发，那巨斧的恶魔加持可就没了。可是呢，陆提喝了之后确实觉得自己的勇者之力弱了那么一点点，所以他决定带上新伙伴提瑟，悄咪咪的坐上飞艇走了。他打算去佐尔塔找找有没有稳定的拿到这药的办法。一转眼冬天来了，雷德家药店的生意更是惨淡，于是他就琢磨起来做手炉，先让铁哥们钢兹试试，钢兹用了觉得挺好，就赶紧给工地上的兄弟们也推荐了。就这么一传十，十传百的，雷德的手炉在镇上迅速火了起来。等晚上回家时，一个也不剩了，幸亏老婆特地来接，还特意给自己留了一个。就这么一个手炉，想要两个人一起暖和，那肯定是要手挽手的。小两口就这么手牵手的踏雪归家，肩并肩的走。经过长椅子那，两人就坐下来歇会儿。雷德贴心的把大衣搭在两人身上，街上就他们两个，气氛暖烘烘的，当然得趁机来个深情的热吻。几天后，陆提跟提瑟终于到了佐尔塔了。他们没着急进城，在城边转悠了几天，还帮忙搞定了森林里的怪物。到了晚上，雷德跟守门的兵哥们一起去小酒馆喝了一杯，恰巧提瑟也被这家酒馆吸引，就坐到了雷德旁边。两人默默打量着对方，都意识到了对方的不简单。因此提瑟回到宾馆，把这事儿跟陆提一说，心里猜想这人可能是佐尔塔最牛的冒险家，下一步是跟他合作还是作对。陆提觉得合作可能有些难，因为他已经找到了那个炼金术师，人家现在关在大牢里，既然如此，那就只能去劫个狱。不过呢，对于勇者陆提这点事儿算不了什么，他开始在镇里走来走去，寻找最合适的机会，同时还一直幻想着哥哥在旁边给他出主意。可是一回神儿，旁边根本没人。镇上最近不太平，森林里的水精灵小姐姐也是被这诅咒搞得夜夜失眠，特意请来了雷德和利特帮忙。这诅咒挺挑人的，专挑强者吸精神力，而其他人就跟感冒似的。看来佐尔坦这儿有阴谋啊。天黑了，陆迪干脆直接劫狱，把炼金术师救出来了。他得藏着勇者身份，所以疗愈之手是使不得了。要治炼金术师的伤，只能去买药。镇上口碑最棒的药店，那肯定是雷德家的。俩人一去，我去，兄妹俩终于碰头了。陆提那副冷脸一下子笑开了花，然后就扑到了哥哥怀里去了。互通了下情报，雷德也知道了自己走后队伍没变好，反而散了，可他也回不去了，毕竟在这个药店找到了新天地。没想到陆提听哥哥不想走，当场就决定他也留下。话音刚落，利特回来了，来了个短暂的打招呼，陆提就站起来要走，说自己还有事儿，今晚得回宾馆。雷德走过去摸了摸他的头，跟他说想来药店随时欢迎。陆提一离开药店，身子一软，差点栽倒。勇者的保护光环跟他说别忘了自己的任务。陆提只能继续喝药来压制这股力量，他得瞒着哥哥自己的计划，只能找个地方把炼金术师藏好，让他得快点开始制药。突然想起来，他们飞艇降落的那块森林好像有个古精灵的遗址，用来隐藏人简直太完美了。炼金术师被安置好在古遗迹后，陆提和提瑟每天都得去雷德的药店打卡。雷德还拉着他们去体验了桑拿，因为勇者大人实在是太特别了，结果还是迎来了旁人围观。到了晚上，陆提提出要和利特一起泡澡，一眼就能看出来他肯定是有话要单独说。利特
当然也就答应了。结果一坐下，陆提就追问利特是不是跟哥哥泡过澡了。利特也没隐瞒，说确实是。陆提接着跟他分享自己小的时候也常常跟哥哥一起泡，那时他也挺弱的，都是哥哥保护他。陆提5岁那年就已经是个勇者，去山上找寻走丢的孩子，但那儿有只巨大的枭雄，当时的陆提完全不是对手，他心里那个难受啊！就因为这勇者的使命，他得活着为了别人承受苦痛，苦后还得忍受人后议论，说他是个令人讨厌的孩子。陆提真的受够了这种生活，但他又不愿意因此就见不到哥哥了。就在枭雄向他发起攻击的时候，他大叫一声哥哥救我，没想到雷德真的出现了，一刀就把那枭雄劈成了2半，然后就紧紧地抱着陆提，跟他说抱歉自己来晚了。其实陆提现在干啥都没啥感觉，就连泡澡也感受不到原来的那份舒服，他的身体能抗任何异常状态。勇者的加护让他的感情越来越淡，他只能靠回忆过去和哥哥在一起的时光，因此他超级嫉妒利特，嫉妒他能随心所欲的哭和笑，不用顾忌的展示自己的感情。不自觉中，陆提眼泪就流下来了。他对利特说，其实他更想成为像利特那样的人，而不是勇者。勇者可以拯救世界，但谁来拯救勇者呢？为了救陆提，提瑟决定做朋友该做的事，他给陆提喝下了药，他把劫狱的事告诉了雷德。他们现在都清楚，这一药其实是在减弱原有的加护，如果加护被减弱到彻底没了抵抗力，那服药的人可能会中毒。为了不让陆提经历镇上其他人那样的遭遇，雷德决定去古精灵的遗迹找炼金术师帮忙。出乎意料，他们在路上碰到了达南，还有跟踪陆提的蒂奥莱特和亚尔贝。这俩人一看见雷德就躲起来，坐在旁边的桌子后偷听他们的谈话。雷德发现达南没了双手，就问发生了啥，但是听到勇者的事后，达南坚持要加入他们救陆提。他们两人边走边聊，可是在旅馆等着的阿瑞斯也看到了达南，而且他的手臂好好的。这达南看着挺怪的，他一进来就问勇者在哪，然后还告诉阿瑞斯雷德跟利特过着甜蜜的日子。阿瑞斯气坏了，他们在前线拼命战斗，雷德却在后面谈恋爱，现在勇者都跑来这儿了。阿瑞斯气冲冲带着达南去了药店，直接把雷德的店给砸了，连床都给拆得七零八落。其实啊，这达南是西善丹装的，真正的达南告诉雷德，他在船上被袭击了，右手被咬掉海里去了，最后流落到了港口小镇被救起。西善丹一定也到这儿了。说着说着，假扮达南的西善丹和阿瑞斯正好骑着龙飞过他们的头顶，直奔陆提的森林去了。两人马上分头追。雷德在路上遇见了利提和提瑟，把达南的事跟他们说了。利特才想起来，他之前见的那个达南的手臂是好的，很可能是西善丹装的。他有点后悔没赶紧告诉雷德。既然西善丹又回来了，利特决定再次握剑，变成英雄去打败他。然而雷德自己去了古精灵的遗址，找到了那位炼金术师，一把就扯下了他的胳膊。炼金术师疼得尖叫了一声，陆提听到声音马上就跑过来了，看到是自己亲哥哥。雷德告诉陆提，他已经听提瑟说了全部事情，并没有怪陆提，实际上他一直在找方法控制陆提的加护。陆提有点不明白，他以为哥哥是要救世界，所以努力变强，加入了勇者团，一起去打魔王。但是雷德告诉陆提，他从头到尾只想保护妹妹，不是因为他是勇者，而是因为陆提对他很重要。他知道陆提迟早会踏上这条路，所以一直在为那天做准备。就算陆提不当勇者，他也不会怪他。明白了哥哥的意思，陆提心里的石头终于落地了。利特和提瑟也赶到了，既然事情都明白了，雷特决定问问炼金术士，那药剂到底该怎么调配？因为原料需要恶魔的心，但恶魔心脏的效果好像是诅咒，所以加护不会在勇者身上触发。陆提加护变弱，是因为他身上多了另一种不知名的加护，没有技能也没有动作，只能先假设这加护没什么大害，就算不管他似乎也没事儿。他们正说着，外头又传来动静，大家一出去看到的是灾祸之眼。雷德吩咐利特得守好炼金术师和提瑟，他跟陆提一起上前，两人很快就找到了施法的阿瑞斯。这时候阿瑞斯已经有点神神叨叨的，他觉得别人都不行，就他和陆提配，一心想和陆提一起去打魔王。他伸手想拉陆提，雷德正想说啥，却被阿瑞斯一下攻击甩到墙上去了。陆提一怒之下回手就是一刀，但是看在曾是队友的份上，给了阿瑞斯一条活路，赶紧回去给哥哥疗伤，带着哥哥就走了，留阿瑞斯一个人自己瞎折腾去。他们刚离开，西善丹就来了，本来打算和阿瑞斯搞好关系，没想到阿瑞斯能识人，一眼看穿这人是阿修罗恶魔。西善丹也就不藏着掖着了，开始勾搭阿瑞斯，说是去找初代勇者留下的宝藏，想着有了宝贝不就能让陆提回心转意了吗？就这样，西善丹领着阿瑞
斯往遗迹下面去了，雷德他们也聚上了。提瑟的侦察技能让他们发现阿瑞斯不是一个人，雷德猜可能是西善丹他们，还担心老队友被恶魔骗了，就跟着也下去了。另一边，达南遇见蒂奥莱特和亚尔贝了，他们比雷德他们先找到西善丹，为了给断臂复仇，达南跟西善丹打得激烈，打着打着，西善丹居然被打得没招架之力。没料到这时候阿瑞斯竟然枪口对准了自己人，西善丹趁机一剑刺中了达南，然后变回本来面目，6个手臂开始猛烈斩击，最后达南还是倒下了。阿瑞斯那时候倒是意外的冷静，可能他背叛过队友不止一次。接着两人往前走，打开了最后的门，看到一个黄金的宝箱，里面有5把剑，跟陆提手里的圣剑长得一模一样。西善丹解释给阿瑞斯听，陆提的降魔之剑其实是初代勇者剑的仿制品，真正的由神所赐的剑都在这儿，连勇者也是，都是神按照初代勇者的灵魂复制出来的。阿瑞斯想让陆提回到勇者的位置，得做2件事。第一件就是给陆提那真正的神赐之剑，这剑能强化勇者的保护力量，这么一来，陆提那被恶魔弱化的保护也能恢复。第2件事是要夺走陆提身为陆提的栖身之地，也就是干掉雷德。说完，西善丹把一把神赐之剑递给了阿瑞斯，阿瑞斯已经下了决心，雷德他们也赶到了现场，一场混战就这么开始了。雷德他们跟西善丹打成一团，就剩陆提跟阿瑞斯对峙。陆提一剑劈出，那所谓的真正神赐之剑瞬间粉碎，连西善丹都吓傻了，这力量明明已经超过了初代勇者。就在那时，提瑟敏感地感觉到了下面有动静，意想不到的是，竟然是他们的队友蒂奥莱特。蒂奥莱特一上来就把利特绑了起来，接着对陆提发起了攻击。原来他也坚信陆提得成为勇者，为的是救世界。陆提似乎只有牺牲自己的选择，因为那是神的旨意。但利特不同意这种做法，他大声质问蒂奥莱特，不可以就这么决定我的命运。英雄不是因为有加护，而是因为那个拥有加护的人。正如那个救了他们公国的不只是勇者，而是陆提、雷德和蒂奥莱特这些有名字的人。这番话让蒂奥莱特心里动摇了。出乎意料的是，西善丹也赞同利特，他解释说，勇者不是一种能力，只有那些渴望成为勇者的人才是真正的勇者。大家讨论的时候，雷德趁机给蒂奥莱特的龙来了一刀，但他们不知道阿瑞斯正等这个时机，突然造出了一个巨大的方块，猛地撞向那2人。陆提想要去救，却被蒂奥莱特和西善丹一起拦下。阿瑞斯已经完全疯了，一边说一边对提瑟和炼金术士发起攻击。谁都没有料到下面还有达南，达南一个升龙炮又把雷德和利特送飞了。到最后，阿瑞斯被提瑟的小蜘蛛给缠住，动弹不得。雷德趁机上去给了他致命一刀。陆提气头上冲上来了，大叫一声，我要我哥哥的平静生活回来，手里紧握着真神赐之剑，一连串的剑法把西善丹干掉了。可陆提也因此再次被勇者光环控制了心智，跳上去就想攻击自己哥哥，还好提瑟及时挡在了雷德面前。提瑟告诉陆提，这是他最珍贵的人，不能伤害他。说罢，提瑟就倒下了。雷德从陆提的眼神里读懂了一切，让别人照看提瑟，自己和妹妹开始了对决，施展出精湛的格斗技，把那剑从他手里夺走。最后陆提终于清醒，扑进哥哥的怀里痛哭起来。达南和亚尔贝也回到了现场。这时候利特提醒大家提瑟情况不妙，陆提立马开始施展疗愈术，没想到他的技能竟然失灵了，连勇者的保护也没反应了。还好蒂奥莱特那时醒了过来，用他的疗愈术治好了提瑟。蒂奥莱特这次真正理解了勇者这个名号背后是多么孤独和残酷的命运，但即使这样，他还是希望陆提继续当勇者。提瑟醒来之后，陆提也终于放下心来，他对蒂奥莱特说，自己以后就用陆提的身份去生活，要是真有勇者这回事儿，那蒂奥莱特肯定是最佳人选。他一直在为大家拼命，这份坚定才是勇者真正的标志。蒂奥莱特突然懂了，于是就有了新的勇者。他没什么勇者光环，就是个充满正义感想成为勇者的普通人。陆提就留在村子里，跟哥哥、嫂嫂还有他唯一的伙伴过着幸福的日子。他们还跟达南一起给阿瑞斯送了最后一程。到了晚上，雷德和利特又深深地交流了心意。雷德向利特承诺，他的冒险早已结束，现在只想和利特永远在一起。俩人还换了张新的双人大床，正式开始筹划造人大计。第二天一早，雷德带着妹妹在村子里闲逛，把陆提向村里的熟人们介绍了一番。索尔坦的人那种悠闲又幸福的日子还在继续。陆提在村子里成为了个冒险者，这次他是靠自己的意愿去战斗的。而亚兰朵听炼金术士讲了他们的故事后，已经等不及要跟他们再次相聚了。